原标题：德川家康为什么放过了关原之战的西军重要武将岛津义弘。庆长五年1600年，以石田三成为首的西军与德川家康为首的东军围绕全日本的统治，在关原展开了大战，这就是关原之战。由于各种原因，关原之战最终以东军的大获全胜而告终。关原之战后，德川家康严厉地处罚了西军的大名，绝大部分西军大名的领地被完全没收，不少连脑袋都丢了。像毛利辉元、上山景胜等少数允许保留领地的大名也被削减了近三分之二的领地。但奇怪的是，德川家康却放过了在关原战场上表现颇为突出的岛津义弘。岛津义弘不仅性命无虞，连领地也没有什么损失。那么德川家康为什么放过了关原之战的西军重要武将岛津义弘呢？展开全文，由于岛津义弘只带了1500人的军队参加关原之战，因此岛津家的元气尚在。而就这1500人的岛津军在关原之战的最后爆发了惊人的战斗力，直接弄死了德川四天王之一的景伊之政。岛津家的领地规模在日本名列前十，还是距离江户城